他其实他是有反应的。咱用苦瓜给狗狗来做一个小挑战啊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苦瓜呀打成那个苦瓜汁儿，经过伪装啊放到火腿肠里面，看看他们吃到之后是啥反应。肉队积极，先给肉队来。苦瓜汁已经打好了，请你们来看一下，我闻了闻特别苦。苦瓜汁打好之后呢，我们准备一个小针管，然后来吸一点。你是个狠人，现在你这样喂他，他肯定不吃。乐儿，你试试啊，你看他不吃怎么办呢？加个消音器，用个火腿肠一插，他肯定会来吃火腿肠。这个时候呢，趁着吃的时候一打就进嘴里了。乐儿，来，乐儿，来。刚才已经咬到了他。耶，这还肉都没反应啊，兄弟们，再来。我吃喝完了啊。没反应，肉都是个奇葩狗。不是，他刚开始咬牙了呀，就是苦住了是吧？嗯，苦住了还来呀？你看他不长记性呗。来来，这边其他狗都已经吓跑了。来来来来，他其实他是有反应的。他这是他想吃还那个。你又打完了啊？肉都是挂了，肉都是反应就这儿啊。来，这个喂肉都吧，谁表现好喂谁，好不好？肉墩说：“这个火腿肠好苦。”我们不是肉墩了，咱换一条狗看。肉墩还想来，肉墩还想来。来来来，这边来吃吃。丢丢说没好事儿。丢丢说没好事儿。丢丢不上当。好点，对，好点，哎，好点，来吃，上嘴，上嘴，火腿儿，丢丢来，哎，对。吓得火腿都不吃了，这家聪明啊，这家伙。丢丢，你别动，丢丢。你看啊，你看丢丢，这是个火腿，丢丢，丢丢，全身都在反抗，每个细胞都在反抗，丢丢，丢丢，吓尿了，丢丢，丢丢，每个细胞都在反抗，丢丢，火腿，火腿，火腿，丢丢说今天是什么日子？火腿，丢丢，没看黄历，火腿，丢丢，丢丢，哈哈哈哈哈，都不吃，放嘴边都不吃，丢丢聪明啊，丢丢。丢丢聪明，不像个肉墩傻狗。你这更过分，火腿也不给，不敢相信。不吃了，你看，不是我不给的，他不吃，你看，不吃。哎呀哎呀，丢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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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你走吧，丢丢。丢丢走吧。你就走吧，再不走都吓死了。赶紧走，赶紧走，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小黑，小黑，丢丢，走吧，丢丢。小黑小黄已经藏起来了。过来，小黄，来，小黄，小黄，小黄躲到，小黄躲到宝宝后边了。小黑呢？小黑，小黑，你们都没有肉墩奇迹啊！小黑。小黑，我感觉小黑小王你尝试不了了呀。你这么积极，要不进来一次吧。肉墩很积极，肉墩，肉墩再来一次，肉墩，这直接这一管给他怼进去。来，来，来。肉墩很积极。肉墩换一招啊！来，肉墩说你个老六。